除夕前一晚，我打开冰箱，里面只剩3颗鸡蛋。我提前半个月准备的年货，全被丈夫搬回了婆家。孩子站在我身后，小声问：“妈妈，我们家不过年了吗？”我看着空荡荡的冷藏格，手还扶在冰箱门上，半天没说出话。冷气一阵阵往外冒，原本塞满冰箱的牛肉、排骨、海鲜、饺子馅、年糕，孩子爱吃的草莓和酸奶全都不见了，连我放在冷冻室最里面的那盒虾仁也被拿走了。厨房柜子里也是空的，坚果礼盒没有了，糖果盒没有了，我提前买好的腊肠、干贝、香菇、红枣、桂圆全没了。玄关旁边原本放着3箱水果，苹果、橘子、车厘子，现在只剩地板上一圈淡淡的灰印，像是那些箱子曾经存在过，又被人连夜抹掉了。我儿子小安才6岁，他穿着红色毛衣，手里还拿着一个空空的小零食盒，那是我昨天刚给他装好的。我说过，除夕晚上吃完饭，他可以挑2颗巧克力，现在巧克力也不见了。他仰着脸看我：“妈妈，爸爸是不是把我们家的东西都拿去奶奶家了？”我关上冰箱门，声音很轻：“那我们吃什么？”这句话像一根细小的刺，扎得我心口发疼。我没有立刻回答，因为我也不知道。今晚是除夕，窗外家家户户都在贴春联、挂灯笼，楼下已经有人开始放小烟花。隔壁邻居家的门半开着，里面传来剁馅、炒菜和孩子嬉笑的声音。而我家，冰箱空着，厨房空着，桌上只有半袋米和3颗鸡蛋。这些年，我每到过年前都会提前列清单，哪天买肉，哪天买海鲜，哪天炸丸子，哪天包饺子，哪天准备送礼。我怕漏一样，怕孩子过年没零食吃，怕家里来客人临时没有东西招待，也怕丈夫沈之远觉得我不懂年节礼数。所以今年我更早就开始准备。半个月前，我在手机备忘录里建了个表，年货清单，第1栏是家里吃的，第2栏是给双方父母的，第3栏是孩子零食，第4栏是年夜饭备菜。我跑了3趟超市，2趟市场，1趟批发店，光是水果就买了7箱。肉类我分好份，贴上标签：除夕炖汤，初1饺子，初2红烧肉，孩子早餐。海鲜也是，虾、鱼、干贝、花椒，一样样收好。我还特意买了2份礼盒，1份送婆家，1份送娘家。那时沈之远还站在冰箱前笑着说：“你真能干，家里被你安排的像个小仓库。”我当时也笑，过年嘛，东西满一点，心里踏实。可我没想到，这个小仓库最后真的被他当成仓库搬空了。下午4点，我带小安下楼拿快递，快递是我给他买的新年小灯笼。回来时，电梯门一开，我就看见沈之远正在搬箱子。他额头上有汗，手里抱着1箱车厘子，旁边还放着2个保温箱。我愣了一下：“你搬什么？”他看了我一眼，语气很自然：“妈那边人多，年货不够，我先搬点过去。”我看着地上那些箱子，这叫一点？他皱眉：“林婉，过年了，别这么小气。我爸妈那边亲戚多，小柔和小浩也都回来，咱们家就3个人，吃不了多少。”我说：“这些是我准备给我们家过年的。”他把车厘子放进电梯，语气有点不耐烦：“我们家不就是我爸妈家，分那磨青干什磨？”我抱着快递盒站在原地，小安躲在我身后，探出头看着爸爸一趟趟搬。他小声问：“爸爸，草莓也要拿走吗？”沈之远低头看他，笑了一下：“奶奶家小朋友多，先拿去那边，你明天去奶奶家也能吃。”我心里一沉：“明天去你妈家？”沈之远理所当然地说：“除夕和初1肯定去我妈那边。”我不是早说了吗？我看着他：“你只说除夕晚上过去吃年夜饭，没说要把家里全搬空，更没说初1也去。”他终于停下动作，脸色沉了几分：“林婉，你非要在过年前跟我吵吗？我妈盼着一家人团圆，你带孩子过去热闹热闹不行。”我看着电梯里越堆越满的箱子，那里面有我挑了一早上的牛腱，有我给小安买的坚果和糖，有我准备初1早上煮的汤圆，有我本来打算除夕晚上让孩子自己贴标签的小礼袋，他们被沈之远一箱箱搬走，像是把我这半个月的心思也一箱箱搬走。我问他：“你妈那边年货不够，可以买，
为什么要搬我们家的？他说，都这个时候了，去哪买？再说，你买这么多，不就是给一家人吃的？我妈那边也是一家人。又是这句话，都是一家人，所以我的准备可以被搬走，我的时间可以被忽略，我的孩子可以等，我的小家可以空着，因为婆家人多，因为婆婆要面子，因为沈之远想在亲戚面前做个孝顺又大方的儿子。我看着他，忽然不想吵了，真的不想。过年前的楼道里有人经过，邻居拎着菜笑着问：哎呀，搬这么多年货啊？沈之远立刻笑起来，送我妈那边，老人家过年总要热闹点。邻居夸了一句：孝顺啊。沈之远笑得更自然了，应该的。我站在旁边看着他脸上的笑，那一刻我忽然明白，他要的不是年货，是别人一句孝顺，而这句孝顺是用我家的空冰箱换来的。他又搬了2趟，我没再拦。小安一直拉着我的袖子：妈妈，爸爸把我的果冻也拿走了。我摸了摸他的头，妈妈知道。那他会拿回来吗？我没有回答，因为我知道不会。沈之远最后一趟回来时，电梯门在他身后合上，他拍了拍手上的灰，像完成了一件大事。行了，妈那边差不多够了。我问：我们晚上吃什么？他愣了一下，像是这才想起这个问题。随便煮点面吧，反正晚上去我妈那边吃，家里不用开火。我看着他，那明天早上呢？明天也去我妈那边。初2呢？他皱眉。林婉，过年吃饭还能饿着你吗？你有必要问这么细？我慢慢点头。我明白了。他没听出我的语气，还以为我终于懂事。这就对了，过年就是要开开心心。我妈那边亲戚多，你去了别板着脸。小安也哄着点，别闹。他说完转身去洗手。我站在厨房门口听着水声，心里空得像冰箱。除夕夜我们还是去了婆家，婆家很热闹。一进门，小姑子沈婷婷就拿着手机拍视频。今年年夜饭超丰盛，我哥我嫂子准备的年货太给力了。镜头扫过满桌菜，红烧肉、蒸鱼、虾、卤牛肉、坚果拼盘、水果塔，有一大半都是我买的。婆婆周淑芬坐在主位上，笑得满脸得意。还是我儿子孝顺，知道家里人多，什么都往家里送。亲戚们一个个夸沈之远，之远现在真会做人，过年就该这样先顾老人。儿子有出息，当妈的享福。沈之远被夸得满脸春风，没有人提我，也没有人问这些东西是谁买的，谁分装的，谁提前半个月准备的。我坐在靠边的位置，给小安夹了一点菜。小安看着那盘草莓，小声说：妈妈，这个不是我们家冰箱里的吗？桌上一瞬间安静了一下，婆婆立刻笑着打圆场：哎呀，小孩子记性真好，这不都一样吗？小安在奶奶家吃，不也一样？小安低下头，小声说：可是我想在自己家吃。我的筷子顿住，沈之远立刻皱眉：小安，别闹，过年说好听话。小安被他吓得不敢再说。我伸手摸了摸孩子的背，轻声说：吃饭吧。那顿年夜饭从头到尾都很热闹，婆婆不停地往亲戚碗里加肉，小姑子忙着拍视频，小叔子挑剔虾不够新鲜。亲戚们边吃边夸沈家年货准备得好。我像个外人，看着自己一手准备的东西被端到别人的桌上，变成丈夫孝顺的证据。晚上10点多，我带小安回家。沈之远本来想留在婆家打牌，我只说孩子困了。他有些不耐烦：你先带他回去，我晚点回。我没有再说什么。我牵着小安回家，门一打开，屋里冷冷清清，没有饭菜香，没有年货堆满桌面的热闹，没有果盘，没有糖盒，只有玄关那盏灯亮着，照着空荡荡的客厅。小安站在门口，忽然问：妈妈，我们家是不是没有过年？我蹲下来，把他的外套脱掉。明天妈妈带你去外婆家。他眼睛亮了一下：外婆家有年货吗？我笑了笑，鼻子却有点酸。有，外婆家什么都有。那天晚上我没有等沈之远回来，我把小安哄睡后走进厨房，打开冰箱拍了一张照片。冷藏室3颗鸡蛋，冷冻室1袋冰块，橱柜半袋米，再没有别的。我又打开手机相册，里面有半个月前我拍的照片。冰箱满满当当，水果排列整齐，
肉类贴着标签，孩子的零食放在最上层，2张照片放在一起，刺眼的厉害。我把付款记录、采买清单、搬空后的照片全都存进一个文件夹，文件夹名字叫今年的年。凌晨12点，窗外传来新年的烟花声。小安在房间里睡得不安稳，翻了个身。我走过去给他盖好被子。